在一切都沦为流水线生产的今天，打铁这项技艺仿佛成为了一个遥远的传说。但在陕西西安有这样一位手艺人，仍然坚守着这门技艺，成为了这茫茫白鹿原上的最后一名铁匠。屈希望是白鹿原打铁技艺省级传承人，17岁那年拜师学习打铁，如今已有50多个年头。打铁是他大半辈子的营生，也是他心中无法割舍的情感。靠着一把好手艺和多年的口碑，屈师傅凭借着这门手艺糊口至今。而当地的农民也称赞老屈，机器制造的农具好看不中用，但老屈打的农具不仅结实耐用，之后还能过来维修，一把菜刀就能用一辈子。磨个修个剪子呀，磨个菜刀都是都给免费，每家每户都拿来，我都给打磨过的，都给修好了。屈师傅打铁打了近半个世纪，他最得意的作品不是锄头、菜刀，而是古代的18般兵器。在屈师傅的陈列室里，摆放着他精心打造的刀、枪、剑、戟等18般兵器和荣获的各种证书。屈师傅喜欢闲时耍自己打制的冷兵器，几十斤重的青龙偃月刀在他手中耍得虎虎生威。时光荏苒，古老的铁匠铺在历史的长河中逐渐淡出城市的喧嚣。然而现实的残酷却难以抵挡那份对传统的坚守。这白鹿原上最后一名铁匠的敲打声依旧在空旷的原野上回荡，它宛如一曲铿锵的离歌，在岁月的长河中悠扬传唱，诉说着不屈与坚持。